In 2016, Malaysia's Gosun Huat and Shevon Jemie Lai hit a roadblock in their badminton career. They were then presented with an opportunity to form a new mixed doubles partnership. With nothing to lose and everything to gain, the pair won their first two tournaments. The hard work came to fruition this year when they won the Yonex German Open and Singapore Open, an achievement brought about by their determination.我单打就从二十十九二十岁开始打到二十六岁的时候都没有太好的成绩，所以就想换一个项目去打。我觉得全部都是讲timing跟缘分这样子哦，因为我们之前彼此都不认识，大家还没有见到一起的时候，我们都彼此都很困难这样子，都遇到很多问题，so 就有一个机会给我们在一起这样子。我是二十岁就开始打混双，因为我一进来就教练就放我在混双，然后又来我都换了几个拍档，然后到最后的时候我排档就他就放弃了没有打了，然后我也有几个月没有排档了，所以就一路在等哦，然后等到最后有一个机会了就开始啊。 好好珍惜了这个机会。刚刚开始感觉蛮好蛮轻松的，因为对大家都没有什么要求，就刚有成绩一点的时候就会产生摩擦，然后会产生意见不合的时候这样子。吵架是一定会有的啦，因为我们两个都是很不一样的性格全部，所以。 当我们吵的时候，就要了解到这个是一个解决方式。我觉得，在场上的时候，男子打的70%，女子只是打30%在捆双。但是，有很多东西他我说了，他都会很愿意去听，很愿意去学，还有做这样子。有些就你讲啊，意见不合还是什么，他就会反还是什么这样，但是他不会这一点。我就觉得他是很 nice 啦。 在混双，好像他说的，就男子打的部分比较多嘛。然后我们女子的就要尽量去跟得上。然后当我做不好的时候，他就会很耐心的一直去提醒我，去教我，去鼓励我咯。所以我就觉得那一边真的是很不错。This mutual understanding and support was vital in helping them clinch one of their biggest titles to date, the Yonex German Open 2018. <笑>根本没有想过，因为我们开局第一场的时候都打到很烂，都差一点要输了。那时候就讲啊，都有这样烂的开局，就以这样的方式，就好像能打赢一场就赢一场这样子。后来我们一场一场的赢了过后，我就觉得，哎，其实不好的状态有不好的状态的打法嘛，所以我们就一场一场慢慢找回自己的信心，然后就打到决赛去咯。 进决赛的时候，其实蛮难调的，因为之前我们都有太想赢，因为不可以输，所以我们都失去了那些机会。然后刚好决赛的时候，我们又打到那个对手，我们之前有赢过的。那时候一直跟自己讲啊，就要太想赢又不可以，因为我们已经失去了很多次的机会，所以不可以再犯下这个错这样子。所以在场上的时候，还是一直。 提醒自己，然后想多一点那种球路的，然后那种打法，尽量去避免那些问题出来。 4 months later, the Malaysians bounced back from two disappointing back-to-back opening round losses to capture the Singapore Open, upsetting the Olympic champions Tontawi Ahmad and Liliana Natsir.开始第一场也是打得很不顺，还是因为我们，毕竟之前两场已经是第一局就输了，所以那个蛮压力的，因为，我们一直需要有成绩这样子，然后我们也是输不起，所以那个心态也是那边有一点混乱，所以发挥不出来。但是还好，第一场的对手也没有说到很强这样子。
那时候我也是有跟他讲，我们打这样多比赛以来，这场是最轻松的一场，因为我们根本没有压力，我们是向人家去学习这样子。因为不管他们，毕竟比我们有经验，拿的比赛冠军也比我们多这样子，所以我们是带着一个好像学习的那个心态去跟他们打。那一场修罗给我觉得是自己是可以的，因为这样久以来，我的起伏也是蛮大的那个，所以在这场球过后，我是学会了怎么去调，然后怎样去相信自己是真的是可以的。